你能想象到的绝望是什么样的？在尼泊尔，有很多小孩正在经历着这一切：贫寒的家境、患病的躯体，看不到丝毫治愈的希望。如果不是旁人告诉我，我怎么也想不到，这个躺在病床上的小朋友今年已经12岁了，先天四肢畸形，让他看起来不过5、6岁的样子。很多人呢，他们为了生计，他们不会就是带小孩来看病，给他免费治病，然后他都不来看。这里是尼泊尔一家免费的儿童骨科医院，即使治疗、住院、吃饭都全部免费，依旧有很多这样的儿童会被家庭选择放弃。我现在呢在尼泊尔啊，这是我在尼泊尔新认识的朋友小珍，她是一个中国媳妇儿哈，然后嫁到尼泊尔，然后她老公是尼泊尔的一位医生。然后今天呢，他们夫妻呢就会带我来拜访尼泊尔的一家慈善医院。尼泊尔被称为世界上最贫穷的国家之一，对于穷困的老百姓，有很多疾病是不敢奢望能被治愈的。一旦有了骨科病，人生轨迹很有可能走向令人绝望的极端。家里面有人跟着他的话，这些就没有收入，所以他们很多小孩都是就硬生生的被抛弃了一样。因为有更多的是女孩她们可能不太重视啊，可能就不管了。就比起生计来说，这个小女孩的腿不算什么。37年前，一位从美国学成归国的年轻尼泊尔医生，依靠个人的努力，创办了这座免费的医院。缺少医疗器材，就去收购二手的。患者家长有顾虑，不愿意来治疗，那就组织医生去乡下，上门为他们提供免费治疗。他们深知，骨科病一旦治愈，就能改变患者的一生。研究生做了2次的，学习那么多。相当于是有2个研究生的学位啊。对，应该算是他们病人中的一个高材生啊。他现在在这个咨询室里面工作啊，也是有2个研究生学位的一个高材生。脊髓灰质炎以前他有这种病叫脊髓灰质炎，我听说过这种病。这种病是就是不能站不能直立，现在是可以行走了。还有老婆，他老婆工作在这里，还有一个女儿。他们一家人都在这边工作。因为这个医院真的是一个大家庭啊，然后很多病人治好了之后，一家人他都生活工作在这个医院。就是他以前也是在这个医院生病，然后治疗好了，对吧？他是生了什么病？还有那个关节的问题。关节问题，然后在这里治疗好了。现在他是在这里工作吗？做工作。我们有一个学校。在这里工作多长时间？35年。医院是一个大的家。他叫他妈妈啊。像是他也是陪伴着整个医院，从以前的一个小诊所、小医院发展到现在这种比较大的、环境比较好的医院的一个共同的一个建设者。Everyone like her, yeah, thank you, yes, thank you very much. 初看上去，这座医院环境非常不错。然而小珍告诉我，这座医院有一个非常特殊的部门，去那里能感受到爱的背后是负重前行的辛酸。这种的是菜吗？对，这个地方就是医院，因为疫情以来，为了节省开支嘛，就是医院把所有以前，种花的花园的地方开垦出来，然后种菜，然后可以给医院的病人吃。挺好的。对，吃不了的话，像他们种这很多，如果医院吃不了的话，会卖给医生是吗？比来经常会提着一大袋子菜回家。这也是为医院创造一些收入啊。对。这个都是自己做的吗？自己做的，对。这个看上去它这些固定的地方都能看得出，相对来说是比较粗糙的啊。像这些东西是自己买回来的，对吧？然后自己把它加工固定在一起。那个做的是我们的那个有水，怎么说那个？水管。对，都是那个。是对，看这些地方上面就打了一些批号，就是像家里装修的那种啊，装修的时候用的那种水管啊 ，PVC 啊那种材料来做的这种。我刚刚远看进来的时候，我一直以为就像是买的一样，其实细看的话，它这些细节打的一些螺丝都是能看得出这个手工制造的一个痕迹。他们把这个那个 PVC 的管呢，通过加热之后能够给它重新的塑形，塑成一个腿塑成一只手臂的一个形状这里就像是一个小的工作室一样就是外面买一副这样的鞋就是2500，然后你们做的话就1200，就送给他们。对。就小孩子就是那种有点畸形脚有点畸形的小孩呢，是来矫正的。
然后因为他们这边是骨科类型的一个医院啊，所以说会有很多这种类型的小孩。如果是去买的话，这些东西应该是比自己做要贵很多。肯定贵。那个病人没有钱，所以我们不能买那个从别的国家很贵的，所以我们自己做的。这个里面呢，他们做的就是那个义肢啊，这个东西如果是进口的话，就是非常非常贵的，根本没有办法承担得起的。所以说他们想的这种比较经济的办法哈，全部自己做。是不是有一些也可以拿出去卖呢？可以卖在外面。给医院赚一点钱是吗？医院的看病人都是免费的，全部都是支出啊。然后他们这个小的工厂可以卖一些这种剩余的这种产能出去啊，能够给医院带来一点点收入。身为医生的他们太了解疾病的苦，所以他们尽心尽力，让孩子们在这里除了疾病之外，感受到的全都是爱与温暖。这个小朋友几乎是在医院里长大的，一出生就是先天畸形。如果不是遇到了下乡免费义诊的医生们，他也许会成为一个弃儿，甚至也许不会有接下来的人生。像他们这种小孩，基本上住院时间都很长啊。对，像他们骨科一般都治疗时间比较长。你像都得差不多半年。对，吃住都在这里。吃住都在这里。所以呢，就是很多我们在就是和比莱下乡的过程当中，也遇到很多这样的病人。他们就这些家长啊，因为是很穷的地方，他们收入就是靠种地啊，然后没有什么收入来源。你像我们告诉他们免费给你看病，免费给你治疗好腿，但是他们很多人也不愿意来。这个地方真的不仅仅是一个医院了啊，他刚刚说像一个大家庭一样，这里还有学校啊，因为这里80%-90%的患者都是小孩啊，矫正这种骨头的，所以他们会在这个医院里面待的时间很长，基本上都是半年左右。所以说这个医院里面呢，还有这样一个小小的学堂啊，这里还有老师，有很多的图书啊，让这些在这边治病的孩子们呢，也能够学习一些知识。在这里学英文，学尼泊尔语啊，然后学习绘画呀什么的，就是还有这些学的数学啊，就是一些基本的课程它都有。在结束了一天的忙碌之后，我终于见到了这位医院的创始人。他从刚刚大学毕业的小伙子，已经变成了如今白发苍苍的古稀老人。谈到38年来这座慈善医院的风雨历程，他说的最多的一个词就是挑战。不轻言困难，不轻言成就。75岁高龄了，依旧工作在治疗第一线。我很难设身处地地体会到其中的艰辛，但我能想象到这份工作带来的内心充实与满足，因为已经有10多万人从这座医院走了出去，并且被改写了人生。从这一张张笑脸上，我看到了什么是人间大爱，它是世界上最伟大的能力，无坚不摧，所向披靡，创造奇迹。